罗秀才大怒，对自己蠢笨的儿子终于死心。他既恨自己与科举无缘，又对儿子心灰意冷，最后毅然决然地出家去当了和尚。请问儿孙自有儿孙福的下一句是什么？这句俗语《增广贤文》里有记载，它的出处是元代关汉卿写的《包代志三堪蝴蝶梦》。提到这一整句话，那很多人只知道上句，却不知道还有个下句。其实下句才是这个俗语的精华部分。传说明朝宣德年间，有个秀才姓罗，他因家境贫寒，考场失意，最后只能远离家人，身处异乡，当了个教书先生。罗秀才有妻有儿，妻子是大家闺秀，他不在的时候只能妻儿一起来干家务。异乡教书几年，刘秀才休假回家过年，见到自己7岁的儿子，很是满意，就想考考他对子，然后送他去上学。罗秀才指着天，先出了一个天让他对。儿子平时只懂家务，根本对不出来。母亲在一旁也是干着急，指着地，结果不小心指到了地上的鸡屎。儿子心领神会，对出了一个天对鸡屎。随后罗秀才又出了几个对子，虽然母亲在一旁暗暗提示，可儿子仍是对不出。罗秀才大怒，对自己蠢笨的儿子终于死心。他既恨自己与科举无缘，又对儿子心灰意冷，最后毅然决然地出家去当了和尚。罗秀才突然离开，对这个家打击很大。后来他的妻子也慢慢想开了，就用农忙的闲暇时间悉心教导儿子，又积攒钱财为儿子请了名师。就在这样的教导下，儿子进步飞快，一举得魁，高中成了状元。为了感激自己的母亲，儿子中了状元后，就为母亲过寿，大摆宴席。出家的罗秀才听了非常高兴，急忙赶回家探访。可这看门的人不认识他，就禀报说有个和尚来化缘。罗母让人给他钱，他也不要。他说我只求见新科状元一面。他见到自己的儿子，就在墙上写了这么一首诗：离别家乡18秋，千千斗米我不收，儿孙自有儿孙福，莫为儿孙做马牛。这俗语的下半句其实是告诫天下父母，儿孙自有他们的福气，智力也是一样，只能因势利导，却不能强逼或者放任，否则最后那只能适得其反呀。你结婚的时候会不会找个有钱人？找对象有房有车已经过时了。老一辈人常说嫁人看家底儿，娶妻看嫁妆。这话搁在过去确实有几分道理，毕竟那个时候日子苦谁家要是有辆自行车，有台缝纫机，提亲的人能把门槛都踩平。可如今这个时代现在变了，房子能贷款车子能分期唯独人的品性却是千金难买万金难换现在的小年轻谈婚论嫁早就不兴查户口那套了你问为啥？见过太多例子了。有姑娘嫁了有车有房的富家子弟，那结婚之后才发现对方挥霍无度，欠了一屁股债。也有小伙子娶了高学历的媳妇儿，结果呢因为性格不合，3天2头的闹分居。说到底婚姻是和人过日子，不是和车子房子过日子。当父母的你千万别把催婚挂在嘴边我总说结婚是一定要结，生孩子是一定要生。与其催孩子赶紧结婚，那也得教他如何慢慢的识人。结婚前多留心观察，一趟旅游看看对方太累了是否乱发脾气吃几顿饭瞧瞧他对服务员是否尊重有礼。遇到难事了试探着问问，你看这事儿怎么办呀？这些细节里都藏着他本来的样子。更加要紧的是能看到他的家风一家子是不是明事理懂分寸，去他家吃顿饭就知道了。婆婆是否强势公公是否讲理饭桌上聊的是柴米油盐还是攀比吹牛，这些可比房子车子金贵多了。最后呢，给大家伙说句老实话，结了婚一个家庭靠一个人那也是过不起来的，需要2个人共同努力。
就怕呀一个累死，一个闲死，你努力8辈子都没用。总之就送给大家9个字儿：人靠谱，心踏实，家安宁。同意的你给小七点个赞，我看看有多少人啊。